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叔，这里是一个专注聊养生的频道。如果您对养生感兴趣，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您一定会有不错的收获。如果你有什么疑惑或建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会在线等着你的来访交流。小叔想到了一个非常有名的方子——引火汤。这个方子出自清朝名医陈士铎辨证录。引火汤顾名思义就是引火归元，把身体上面的虚火引下来。引到哪里去呢？引到肾里面藏着。引火汤专门治疗虚火引发的各种症状，比如痘痘、口腔溃疡、咽喉炎、咳嗽、心烦、失眠、盗汗等等。尤其对虚火上炎引发的喉痹，就是咽喉不舒服特别有效。陈大名医说，虚火引发的咽喉不适有一个明显的特点，就是喉咙并不怎么痛，只是感觉不是咽干，有齁重感，而且症状在夜间加重。此病好发于开春之际，小叔的咳嗽不就是咽喉不适引发的吗？而且夜间加重也发生在开春之际。想到这，小叔豁然开朗，赶紧去药店把引火汤的药材买了回来。引火汤的方子如下：熟地90克，八戟天30克，茯苓15克，麦冬30克，北五味6克。这个方子很简单，小叔特别欣赏这种简单的方子，大道至简大。一至碱熟地，小伙伴们应该很熟悉了吧？6味地黄丸里面的君药大补肾水，滋肾阴，阴足了扶阳就不会上月，虚火就不会乱窜。八戟天温补肾阳的药与肉桂一样，可以引火归元。好处是八戟天补而不燥，熟地相当于给煤油灯加油，八戟天就相当于点火，煤油必须要多，所以重用熟地点火只需要1根火柴，所以轻用八戟天。八戟天一点火，熟地这个阴就活了起来，就能补到肾里面去。茯苓太熟了，祛湿健脾，小叔说了好多次了。还有2味药，麦冬、五味子，都是润肺收敛肺气的药，对肺阴虚很有好处。引火汤到底有多神奇？小叔买了3副药，小叔还是比较保守的，第一天只用了1副药的一半煎好，中午喝了1次，晚上喝了1次，晚上睡觉咳嗽症状大为减轻。第2天果断用了全部的量，喝完后早上起来咳嗽全无。为巩固第3天继续喝，至此咳嗽再也没有复发。可见小叔的咳嗽不是感冒，也不是痰咳，就是阴虚火旺导致的。如果你也有虚火，如果你的症状也在开春之际发生，如果你的症状也在夜间加重，符合这3个条件，大胆用引火汤。注意，必须是虚火，实火不能用。有小伙伴问了，小叔怎么判断自己到底是虚火还是实火啊？为了让小伙伴们对实火与虚火有深入人心的认识，小叔来打个比方，我们把火比作阳气，把水比作阴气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的身体阴阳是平衡的，如果在阳气不变的情况下，阴少了，这个时候虚火就出来了。火还是那个火，不多不少，只不过阴不足了，阴无法制约阳了，这个时候上火就是虚火了。比如熬夜第2天起来口腔溃疡，这个火就是虚火，因为熬夜伤阴嘛，阴不足了，虚火就会上炎。我们经常说阴虚火旺，阴虚火旺，这个火就是虚火。这个时候你用去火的药效果是不大的，要用滋阴的方法，就是把熬夜消耗的阴补回来，这样阴阳平衡，火就下去了。反反复复发作的口腔溃疡就是虚火导致的，一定要滋阴，与清热结合起来才有效果。至于实火就比较好理解了，通俗的讲就是多出来的火，在阴不变的情况下阳多了，这个就是实火。你吃了温热的羊肉导致的上火就是实火，这个火是你吃进去的，额外的这个火就可以用清热的方法把它去掉，就好比用一盆冷水把多出来的火苗浇灭一样。所以小伙伴们一定要有阴阳的概念，心中有阴阳有乾坤，学起中医来就好比笼中捉鸡，容易多了。结合小叔这次咳嗽，小叔做了4件伤阴的事情：吃辣子鸡伤阴，喝白酒伤阴，唱歌伤阴，熬夜伤阴。于是乎阴虚火旺爆发了。还有小伙伴问了，小叔为何开春的时候虚火容易冒出来呢？这个问题问得很好。首先我们要明白，肾里面有2股力量，一股肾阳，一股肾阴。肾阴就好比大海，肾阳就好比蛟龙，阴阳平衡，大海水深，蛟龙就潜在海里。一旦肾阴不足了，海水浅了，水少不养龙，这个蛟龙就不安分了，就要蛟龙出海，犯上作乱了。中医把这种蛟龙出海犯上作乱的火叫做龙雷之火、蜉蝣之火、无根之火。冬天的时候5脏6腑都以藏为主，藏得最深的是肾，所以这个时候尽管你阴虚，但这个虚火并不会冒出来，因为它也要藏。春天就不一样了，5脏6腑都苏醒了，其中苏醒最快的是肝，肝对应的就是春天。肝气一醒觉得太孤单，于是把肾气也叫醒了，因为肝肾同源嘛，
于是肾气随着肝气一同生发起来，这个时候虚火就有机可乘了。这个引火汤就是把肾水补足，导龙入海，顿时整个世界都清净了。阴虚火旺的人可以把这个方子好好收藏着，需要的时候拿出来用这个方子。同样对上日下寒的人非常好使，请在大夫的指导下使用。